下午天晴了，但是风非常大。哦，你看，不管怎么说，风大一点不下雨也好啊，不下雨也暖和。哎，今天早上济南那个粉丝走了，昨天晚上天津一个粉丝来了。啊，他们停在这里。那辆是新疆的，前段时间去北海又回来了。哇，天晴了，心情就是好。现在这个风还是很猛的，你看，估计有6、7级吧，到8级的样子。希望这天幕还能撑。新天幕，大的新天幕没拉上，因为我知道这2天要花费下雨。想想算了，就先这样，等它挺过去了再换吧。这个帐篷的牵引带又断喽，这就是国产帐篷的用的这个材料。这边是迎风面，但是它没用多少时间啊，这么脆这个东西，又断了。希望这一节不要再断。哎呀，那不得扎结实一点嘛？我说你轻一点。哇，完了，这下又够不到了，肯定又够不到了。你够一下试一下。等一下，再重新系。那你来系。哎，我还不行，扎住就行了，不要再使劲。哎，这国产的，哎呦，哎，那完了。我跟你讲，要不然，我好像记得有点，从这边拉，从这边拉。啊，记得有点那个黑的呀。好，起了，就这样。哎呦，这个也脆了，你这看。这，别再拉了，一拉就我手你看全都是。哎呀，这就是所谓的国产帐篷啊，就那个什么图什么那个牌子的，哎，就这个质量，我是服了。看碎成这么多节，这才用了多长时间？可笑，这是出来搞笑的吗？这帐篷，这。我坐在车里听到嘣一声，那里开了。绳子吗？白色的。白色的。哦，好。又重新扎了一根结实的，之前扎的是这根，这个肯定不结实。这边可能松了吧，打在那个顶上梆梆响。但是你这个够不着了。这个够不着吧？需要把这个排气器放了。我手都抓不住了，这个够不着，要把那个天幕。别拉那个边，给拉断。这种面料都脆得很。我们现在上面换了这个绳子，这个够粗。盘掉了。哦，难怪它叭叭响啊。逢车生活永无止境的折腾。相比之下，不搭这个天幕，他们的 C 型，你看，哎，稳妥妥的啊。他们的那个天幕不拉出来的还强。哇，这又一波的抗风救灾，结束了，又稳了。这种风明天还要刮1天，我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这边是那个大风的那个预警。你看这根天幕杆已经变成这样弯的了，我看今天估计也要崩掉了，再换吧。
新买的天幕已经到了，这捋的不行，挺不住。这下稳多了，哈哈哈！哎呀，乐在其中，好吧。哇，看看这风。太猛烈了，阵风来的时候大概有8、9级吧，我的天！瞧瞧，哎，现在晚上6点03分了，我要这样出去做饭，冻死了，全副武装。你那衣服干了吗？大姨？干了，我收了。一个头巾，2个头巾，加上帽子，还要加上这个套袖。啊，去做饭。有人在干嘛？云儿，你刚才连续打了好多喷嚏，都快瘫到地上了。记住这个教训了没有？鼻子乱往草里钻，打的他都快瘫到那儿了，一个接一个的。刚又在打喷嚏。这是今天早上赶集买的带鱼，15块钱一斤。啊，很好的，这些大概有20块钱不到，还是16块钱，我忘了，还可以的。都已经7点了，我现在发现果然还是西餐比较科学，方便呀，这样煎一煎就可以了。还有这个带鱼鲜啊，煎了40分钟差不多，还是吃牛排方便。果然还是烤牛排快呀，这2块，第3块是给人了的，这2大块，加上这里面是一个盘子，都是自由的。耶，狗小云，我给它放到这儿，它自己发现的。它这里面放的是牛肉粒，又挑啊，不许挑啊，别挑啊，好好吃。你不喝点白酒啊？暖一些。没醒开这个酒啊？不是，我那个白酒只有泡人参的。你不是有个喝到这儿都起泡了，泡了3条人参。你不是有个醒酒器吗？懒得弄。这人又开始不讲究了。视频做到现在还没弄出来，一直出错，字幕文件出错，一直出错，搏斗了2个小时差不多，还没搞定，所以今天晚上不知道能不能发视频。算了，先吃饭吧。然后你现在就一直催说，牛排凉了，牛排凉了，可不是呗？凉了就凉了吃呗。小样吃牛排了是吧？啊，难怪给他弄了3块。哎呀完了，我下午吃了几个枣，牙齿倒了。今天吃这个主食，还有红薯呢，先放那。带鱼，还有炒的这个。你要吃的放这。带鱼是我要吃的。行，今天就不废话了。哎呀，红酒配牛排，好。应该牛排配白酒吧？哎呦，牛排配红酒是吧？配红酒。好，拜拜。